么鬼地方？怎么这么多尸体啊？这些尸体腐败程度不一，应该不是在同一个时间死亡的。依我看，这里就是雷城核心区域的入口。这些人呢，就是雷城历朝历代的朝圣者，他们带着心中的遗憾和欲望来到这里，没想到也都死在了这里。哦，原来是这么个平复一切遗憾。啊，死了，当然就不会想到什么遗憾了，是吧？哥们儿啊，入口在哪儿啊？这么容易让你找到，他们就不会死了。大家谨慎行事啊！胖爷，咱不是找入口吗？您光这翻尸体算怎么回事？哎，我这看看有什么宝贝没有。你不觉得这平复遗憾风险很大吗？我这儿啊，看看有什么宝贝没有，我先揣兜里。他们这一会儿没准就一拍大腿就回去了，什么都没落着，那才叫真正的遗憾。你呀，还真是贼不走空。这帮人的遗憾都是没赚着钱吧？都是。哎，还真有宝贝！什么呀？快来，快来，快来，快来！起来。吴三兄，